为什么工厂是我们进去，我们死在里面？你们行政院，你们不敢进去，你们要死我吗？消防员，行政院你们要死人吗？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的命，消防员的命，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决定。我真说会跟我们沟通吗？我们就在这里，现在 ，right here, right now。我们要尽全开会，我们要民主沟通。我不听我们的声音啊！现在开会，这个的安排，我们还是听行政院这里。你开会要议题，我们要找场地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找主持人，这个不是我来当主持人可以吧？好不好？今天的诉求我们已经交给相关主管机关在积极研议了，好不好？开会，研议。问的问题我都可以回。消防员的命，对不对？消防员的命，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的命，消防员的命，消防员决定，消防员决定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啊！别走啊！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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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不是第一人。我分队的学长，我们三个死在禁棚里面。为什么你们行政人不敢进去？为什么？消防员决定。为什么是我们进去攻的？消防员我们进去攻的。消防员的命。为什么是我们进去？消防员决定。消防员决定。消防员的命。消防员的命。为什么牺牲的总是我们？为什么牺牲的总是我们？为什么牺牲的总是我们？你这样不要死我，为什么你们不敢进去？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联络一下院长幕僚不难吗？屏东民扬大火发生的这个殉职案，在发生殉职案的第一时间，我们就提出基层消防员要的，基层消防员希望的。立刻改善的部分，好，但是我们看到行政院对于基层消防团体的诉求，其实是非常的失望，非常的难过，甚至是非常的悲愤。为什么行政院可以在没有跟基层消防团体、没有跟我们现场第一线执行救灾、执行救护的消防员讨论之前，就订定政策的方案？然后还敢宣称，行政院长陈建仁还敢说，这样子的方案是最好的方案，还敢说有在倾听基层的意见。我问，请问行政院长陈建仁，在你决定相关的政策调整前，相关的政策调整前，有跟我们基层消防团体沟通吗？没有。今天这个三吨的爆炸物就在这边爆了，雇主呢？雇主的责任呢？今天只有这一间工厂吗？我们台湾的违法工厂、违章工厂这么多，还是每年在增加？那这些雇主有什么责任？化学物质违法的摆放、违法的储存，我们要求他们增加刑责。为什么我们要求要纳入职业安全办法？因为这样子才有办法对雇主施行罚则，还有惩罚。如果今天我们这些东西是修在消防法里面，等于什么？消防机关自己罚自己，你有看过哪个消防机关自己罚自己的吗？这叫什么？这叫球员兼裁判。我们说了，我们要组的是工会，不是公务人员协会，两个不一样。为什么？今天行政院难道不知道劳动三权是什么吗？公务人员协会只有团结权，他没有平等的协商权，更没有处理争议的争议权。只有工会才有三个都有。难道今天行政院他不知道劳动三权是什么吗？如果他知道劳动三权是什么，他知道工会跟协会的差别，
他还这样子指笑公务人员协会法是什么？让他们恶劣，他们在敷衍了事，他们只想要摆弄社会舆论，就这样把这件事情过了，说他们有做事，但其实他们做的事情一点意义都没有。面对这样无能又恶劣的政府，我们需要什么？我们需要的就是工会去抗衡、去监督、去制止他们。消防员需要的不是每一次的老生常谈，他们需要的最单纯的就只有一个，他们需要组工会，他们需要能够跟政府呢能够有专业对等协商的一个权利，能够为消防员的一个权益呢，为消防法规的一个制定、消防政策的一个推动，都能够做一个专业的以及现场的一个论述。过去教师组织也走过同样的一个路，我们教师在100年的时候开放工会法，开放组工会，从100年到现在，我们看到各地的教师组织为教育环境提供非常良好的、非常专业而且非常务实的一个建议。我们不要政府只是口头在那边敷衍一下。尤其各位如果知道，立法院现在是这一期最后一次会期了，所以当行政院说他要研议修法，而且要在1个月之内要通过的时候，我们是非常怀疑的。消防员需要的不是公务人员协会法的一个修订，他要的是能够组工会，能够在劳动三权上能够有相当一个保护。